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7月21日，欢迎收看本期的万维读报，我是 Cherry。中共外交部长秦刚神秘消失将近4周，中共当局对此至今三缄其口，这实在是极不寻常的。就在媒体开始猜测谁可能取代秦刚之际，秦刚的第一副手马朝旭20日在北京参加金砖国家外长线上特别会议，消息引发关注。路透社消息，一些外交官猜测马朝旭是接替秦刚的候选人。法广报道，秦刚2022年12月30日出任外交部长后，今年1月，外交部副部长马朝旭分管外交日常业务工作，明确为正部长级。自6月25日秦刚从公众视野消失，迄今已将近1个月。这段期间，中共中央外事办主任王毅代表秦刚出席了一系列重要外事活动。与此同时，中共官方宣称秦刚因为健康原因无法履职后，马朝旭多次代表外交部在北京会见重要外宾。最新，美国前国务卿基辛格访问北京，也可以看到马朝旭陪同的身影。就在中共外交部宣布马朝旭20日在北京出席金砖国家外长线上特别会议后，在微博引发关注。因为担忧言论审查，只有一些网友议论秦刚消失到底是不是健康原因，以及马朝旭会否升任部长。而路透社20日报道指出，秦刚的消失已在外界引起了广泛讨论。过去1周，在墙内百度搜寻引擎上，秦刚的搜寻量增长了28倍，达到每天超过38万次。外交圈更是开始猜测，若秦刚真的被撤换下台，会由谁来担任中共外交部长？其中3人告诉路透社，排名靠前的外交部副部长马朝旭很可能是候选人之一。即将年满60岁的马朝旭拥有伦敦经济学院硕士学位，2019年起任中共外交部副部长，且有正部长级别的资历。早在去年就有传言马朝旭将可能接任中共外长，但最终被秦刚取代。随着秦刚消失的时间一天天过去，有越来越多的迹象显示，他的重新复出的前景恐怕不太妙。当然，他依然有机会以疾病痊愈的名义重新出来见人，但目前看这种可能性正在下降。北京之春荣誉主编胡平撰文分析，秦刚恐怕凶多吉少，习近平如果要保他早就保了。文章写到，在7月14日的中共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法新社记者问到秦刚的情况，中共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低头不语，沉默近20秒，最后还是没有回答问题。按说，汪文斌事先就应该料到，在记者会上一定会有人提出秦刚的问题，因此理当成竹在胸，早就准备好了标准答案。可是，在现场，汪文斌却居然沉默无语，这种沉默真可谓意味深长，无异于承认有难言之隐。文章指出，有一点看上去比较靠谱，那就是秦刚这件事确实很可能是源自中共高层内斗，因为网上疯传的那些关于秦刚的资讯，既不像是境外的记者，也不像是国内的民间人士捅出来的，这摆明了也是对习近平的不满。这就是为什么直到今天还没有对秦刚做出处置，因为习近平进退维谷，左右为难。秦刚不比张高丽，且不说张高丽原来官更大，因为张高丽早退休了，不露面是正常的。秦刚是现任的外交部长，不可以老不露面。外交部长这个角色不能老空着，所以这是不可能老不做个决断。我们大体上可以说，秦刚凶多吉少，习近平要保早保了，不会任凭事态延烧到今天。秦刚很可能从此在政坛销声匿迹，习近平则会很难堪。美国会参议院7月20日以压倒性的多数通过了一项年度国防法案的修正案。这项修正案如果成为法律，将禁止向中国出口战略石油储备。美国之音报道，这项修正案获得了85票支持，有14票反对，远远超过将其纳入国防授权法所需的60票。一年一度的国防授权法为国防部制定政策，预计将于今年晚些时候通过。在党派对立的美国国会，对中共采取强硬路线的意思是为数不多的真正两党共识之一。国会议员已经提出了数十项法案，试图解决与中共当局的竞争问题。报道指出，
这项修正案由民主党参议员乔·曼金和共和党参议员泰德·克鲁兹联袂提出，他们表示这项禁令将保护国家安全。去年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的战争导致油价的飙升，总统拜登随后宣布从战略石油储备出售 1.8 亿桶石油以抑制油价，这项措施使向中国出售战略石油储备的争议升温。国会的反对声音认为，尽管美国的石油产量由于页岩石油开采技术的进步比1983年多得多，但战略石油储备量的低水平降低了美国的能源安全。去年七月，作为出售的1.8亿桶战略石油储备的一部分，在一次3900万桶的出售中，其中100万桶就流向了中石化位于休斯敦的子公司。去年，美国的石油公司对华出售了8300多万桶石油，今年的趋势正在上升。到四月份，石油出口总量超过了7600万桶。据报道，美国会众议院和参议院接下来将举行磋商会议，制定国防授权法的最终版本。这项法案必须由参众两院通过内容一致的版本，并交由拜登总统签署，才能成为法律。美国中央情报局局长威廉·伯恩斯7月20日表示，虽然中共领导人习近平已指示他的军队在2027年之前做好准备入侵台湾，但习近平和军队能否有能力这么做依然心存疑虑。他还披露，美国在重建在中国的情报网络方面已经取得进展。据报道，伯恩斯当天在阿斯彭安全论坛上被问到习近平是否已经下定决心攻打台湾，他这样回答：不确定习近平是否已经下了决心，不过我认为现在习主席和军队领导层对他们是否能够以他们可以接受的成本成功的全面入侵台湾心存疑虑。没有哪个外国领导人比习主席对普京在乌克兰的经历更加关注，因为他想到了台湾，这也可能加剧了其中的一些疑虑。伯恩斯表示，乌克兰军队以少胜多的成功，美国迅速组建强大同盟的能力，以及西方的团结都让习近平犹豫不决。去年10月，伯恩斯曾表示，习近平指示解放军不晚于2027年之前要为成功犯台做好准备。不过他20日说，这并不代表解放军攻台是迫在眉睫或是不可避免的。当问到什么样的情况最能促使习近平攻台，他回答，各种情况都有可能，但最有可能的情况是台湾宣布独立。在俄罗斯总统普京下令入侵乌克兰之前，美国中情局曾对普京的决定做出了预警。如果习近平下定了决心攻台，中情局是否有能力做出同样的预警？伯恩斯回答说，这是中情局一直在努力的事。他还表示，美国在重建中国的情报网络方面取得了进展。任何有关疫情后的重新开放将带动中国经济恢复快速增长的希望都已破灭。通货紧缩迫在眉睫，劳动力正在萎缩和老龄化，房地产繁荣已是过眼云烟，只留下沉重的债务，现金充裕的消费者把钱包捂得紧紧的。如今中国步履蹒跚的经济走势与日本失落的十年之初有很多可比之处。华尔街日报的文章指出，经济增长来自三个方面：人口增长、资本增长或更好地利用工人和资本，也就是提高生产率。看看中国，首先不可能拥有更多的工人，因为其人口数量从去年开始减少了。其二，当前的困境源于向经济投入了更多的资本，原因是企业和政府借贷太多来搞建设，现在只剩下生产率了。尽管生产力无处不在，但就是不在统计数字中。2001年中国加入 WTO 后，经历了一段非同寻常的增长期，但过去十多年来，生产力统计数字一直在走下坡路。企业利润不佳和股市萎靡不振是生产力疲软的必然结果，而政府正在阻碍生产力的改善。上个月通胀率为零，月度数字连续五个月下降，这是自2003年以来持续时间最长的一次。根据从2008年起统计的数据，中国的核心通胀率只有在新冠疫情和2008至2009年全球金融危机期间低过当前水平。任何有关疫情后的重新开放将带动中国经济恢复快速增长的希望都已破灭。
文章分析，危险在于这仅仅是个开始，中国经济长期失衡的问题尚未解决，又面临着后疫情时代的诸多挑战。简而言之，此前中国过度借贷和投资于住房等非生产性资产，同时在压缩消费，这就是中国可能重蹈日本覆辙的原因。如果政府继续向恒大等陷入困境的开发商提供贷款，并假装他们没事，这些房企就会变成僵尸企业，浪费经济资源。如果这些企业被迫重组并且停业，就会拖欠贷款，给放贷机构造成损失，并抑制经济增长，但却可以腾出工人和资本重新部署到生产率更高的领域。短期的痛苦能换来长期的收益，日本选择了前一种模式，将泡沫带来的痛苦分摊到数十年的疲弱增长中。文章指出，尽管有日本这个前车之鉴可以参考，中国的经济学家们已经花了大量的时间对日本进行研究，遗憾的是中共当局并没有采取行动。如今北京当局需要停止通过举债来解决问题，而是要鼓励国内消费并提高生产率，但在政治上很难告知老百姓，他们在泡沫时期花钱购买的住宅可能永远都无法完工了，也很难让人脉广泛的开发商倒闭或者取消对出口商的支持。对此，投资者不应抱有过高希望。小芯片这个被西方视为开发先进制程芯片费用日涨情况下的一种替代方案，被中共当局吹嘘成弯道超车方法。专家指出，在美国断供先进芯片的情况下，小芯片在中国则可能是一种自我安慰的想法，可以称为阿 Q 芯片。这方面中共的确是在弯道，但不可能超车。综合报道，随着摩尔定律逼近物理极限，制造先进制程芯片的费用接近天价，一种被称为小芯片的技术被视为未来提升芯片性能的一种备用的替代方式。 AMD、 苹果、亚马逊、特斯拉等巨头都推出了类似产品。台湾大学经济系教授邱俊荣分析指出，小芯片纯粹就是基于技术成本和市场的考量，跟地缘政治和国际竞争没有关系，而这种跟芯片制造毫无关系的封装技术却被中共当局吹嘘成弯道超车，还出现了绕过光刻机、老美封锁彻底失败等等说法。如果小芯片这么厉害，可以取代先进制程的芯片的话，那整个台积电或三星所做的事情就像傻瓜一样，为什么没事要去发展三纳米、两纳米的芯片呢？因此，对中共来讲，就是当他被卡脖子，没有办法去生产先进制程芯片的时候，至少不会因为脖子被卡住就活不下去。小芯片大概就只有保命的功能。台湾国防安全研究院战略与资源所所长苏子云指出，首先，小芯片基本上就是谎言、大内宣，因为小芯片只是一个封装技术而已。而且中国的小芯片是把好多有限的旧制程的小芯片集结在一个封装里面，没有结构上的进步，并不是七纳米以下的，只是说封装在一个比较大的黑匣子里面去，那它里面做了线路的连接，这是封装的技术，与芯片本身其实是关联不大的，所以才说它是一个小芯片大骗局。苏子云认为，核心的问题在于制程。中共现在不止先进制程没有办法跟西方比较，连旧制程可能都会慢慢萎缩。弯道超车只是一个想象，核心只是一个供中共内部自我安慰的一个想法而已。简单讲，这个叫做阿 Q 芯片。好了，以上是本期旺纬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会。